Hello， 大家好，我是 Nicholas， 欢迎收看我们的狂想房 Vlog 系列啦。今天没有跟大家介绍房子，是要介绍大家国际学校，当当 Forward City International School 啦。那今天呢，为什么要跟大家介绍这个国际学校哦？是因为有些人想要考虑这个森林城市这个金融特区的第二家园然后那想说小孩子来这边的话，有什么学校可以选择周边的？那我们就来这个给大家介绍一下。那这也是我第一次来到这个国际学校，那让大家一起去参观开箱，走 ，Let's go。那家长呢把孩子送过来学校哈，其中很关注的地方就是这一边的安全性怎么样哈。那这边呢，你一进到来的话，你就可以看到整个各个角落呢都有这个 CCTV 哈，一直到那边，所以也比较放心了哈。那因为这边呢，学生有学生的宿舍了哈，那这边呢就有一个包裹房，那你如果有寄包裹，学生的淘宝啊、大小笔的话，都在这边可以接收你的包裹了。那有时候要接小孩朋友放学的话呢，那不需要在外面等，这边呢就有这个空调的家长等候厅，你可以等在这边等小朋友放学啦。那在这边读书的好处呢，有其中一个特点哈，就是你小朋友如果在这边上学的话，放下学的话都有这个巴士车，你可以坐上去就回去你的家了哈，很方便，对不对？拜拜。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哈，那这一间国际学校呢是在2018年成立的。那疫情过后呢，就品牌升级了，现在位于在这个 CATS 教育集团更大规模的旗下了。那其中还包括在美国就有1间，那英国呢就有6间，中国上海有1间，那我们是含马来西亚的分校了哈。来，我们现在来到了它的课室的部分啦。你可以看到课室的设计很有现代化的课室感哦。那这边呢是有从3岁到18岁，从幼稚园、小学、中学到高中啦，平均呢一般大概是18个人到22个人左右啦。我觉得读国际学校其中一个有趣地方呢，就是他们有很多一些课外的活动，这些是平时上课都很少会有学到的哦。那其中这边也是有会办一些，比如说在海洋环境保护啊，都是垃圾啊，培养一些环境保护意识，还有包括这边可以去看一下整个森林城市哦，因为我们这边就在周围嘛，有沙滩嘛，有很多鸟嘛哦，可以这一边呢是可以去发现到各种不同的鸟类。那他们其实就有这个 Club Alami Citizen Science 哦，里面呢就我觉得是可以给你的家小朋友去体验一些不一样的一些体验哈。你看穿着琵琶下去我们的一些可能沼泽地啊，进来一些标本哈，那这些海洋动物、海洋生物这样子啦哈。OK， 那这边就是一些可以就是也可以给你更了解啊，其中还可以看到我们这边乌龟咬人的现象哈。如果你不信它会咬人，你把手指放下去，看它会不会咬你。那这边呢也是有一个图书馆啊，一共有2个。那这边主要的图书馆是给小朋友，就小学的了哈。那你可以呢这边借书回去，跟爸爸妈妈一起阅读，培养一个阅读的兴趣啦。那除此之外呢，这边也是一些活动空间，有时候呢老师就会在这边办一些活动就在这一边了哈，整个感觉很舒服，对不对？会让你小朋友都很想来这边读书哈。很喜欢国际学校一个特点呢，它就是有一个像 cooking class 哦，可以教你这个烘焙啊、做饼干啊，还有甚至披萨等等啦哈，培养一个我们生活的技能这样子啦。那这一边是属于中学部分，小学的话也有小学的这个 kitchen cooking class 很酷哦。这里的上课时间呢是从早上8点到下午3点半，那3点半过后呢，可能还有一些课外活动，所以大概是5点就结束了。所以你把小朋友放在这边一整天，到5点才来接他们放学啦。这边还有一个活动空间哈，可以给你做积木但是它不是普通积木哈，可以培养一些小孩子的小朋友的一些创意想象空间。长大后呢，可以做搬装，不是，可以做工程师起物质啦 ，engineer。这个整个学校的规模太大了，那我们先从学校的左手方的这边设施层开始跟大家介绍一下。首先我们先来参观一下它的健身房。哇塞，确定这是学校的健身房吗？它这一个还比我们一般的公寓的健身房规模还要大哦。那据说你可以看整个空间可以容纳大概100个人，而且器材方面非常的齐全哦。你看哑铃这个做不知道没有做运动不懂了哈。哇，太棒了！不止这样子哦，这边还有2间的瑜伽房嘞 ，Dancing Studio， 哇塞，太酷了！在这边读书真好，真享受嘞。这里更震撼的呢，是可以容纳这个850个人的剧场哦，看起来就是根本像电影院嘛。那你的孩子呢，毕业典礼也会是在这边举办我们现在来到它的 Sport Center， 这边有很多的运动设施，其中我们现在来到了乒乓球那还有这边室内的篮球场以及羽球场啦。最让我震撼的呢，就是这边拥有50米奥林匹克的游泳池，看到哇塞！那你看到另外那边也是有室外的篮球场，还有 tennis court 网球场，还有一个足球场哦。Ready？ 开始，屁股翘 ，Go！ OK， 所以这边顺便给你看一下刚才我们的足球场。
然后后面呢，你看到这个住宅哈，我们1期跟2期项目还有我们的地标哈，走路过来都很靠近，对不对？非常的方便啦。我们现在就来到它肯定用餐的地方了哈，你可以看到整体的感觉就好像有点它hotel吃 buffet 的感觉嘞，有没有像？而且这边空间感很大。最重要的，你可以看到整个很卫生干净，然后 aircon 又西北多，在这边吃东西都爽到。对于海外的家长呢，也把小朋友放在这边，也会考量到这边的住宿哈。那这边呢是有提供这个住宿的嘛，在这边寄宿啦哈，而且也可以有24小时的保安在这边看护，所以也比较安全啦哈。那在这住宿的楼下呢，就有一个大家活动的空间，可以给大家玩游戏啦，而且同时呢，也是可以跟交流，给大家培养一些社交圈子啦。这边的宿舍呢，如果有外人来，你也不需要担心，因为必须要有这个 access card 呢，才去到你的楼层哦，所以也可以相对比较放心啦。那这边宿舍呢，都是男的一层，女的一层分开的啦哈。我们现在就来带你们再参观一下它的宿舍的里面的环境啦。噔噔，整体的空间感觉很不错哦。这个看起来，你看有自己的活动空间呐，在这边用餐呐，在这边沙发，而且还有阳台的嘞，怎么好像在介绍房子这样哦？而且这边呢也是有这个景观，你可以看到我们这个森林城市的地标。最重点就是有阳台们担心安全，但是这一边呢都有这个白钢网围起来的所以相对你也比较放心啦。那我们现在就给你看一下这边睡觉的卧室部分的话是怎么样的。来，噔噔，那这边一共有2个款，4人1房跟2人1房。你可以看到这是4人1房的，那有的还有自己的衣柜，那同样也是有自己的阳台了哈。那这边厕所的部分呢，就有2间的厕所了哈，左右的，而且呢还很特别的，看到现在还有这个蹲住的解决的那边也是有坐住的了哈。OK， 当然还有另外2个，费用有点不一样了。那这边1层呢也是会有这个 common facility， 那 for 用餐的地方啦、装水啦、微波炉、烤炉、冰箱，你的食物都可以放在这边啦哈。那这边我就觉得就给大家一些不同的舍友先有在这边用餐交流这样子啦哈，然后你可以摆放你自己的零食啦，也是有阳台可以看出去外面的。那这个是用餐的部分啦那隔壁的话呢就有这个算是休闲的部分，可以看这边看这电影，哎呀，还可以沙发玩棋。交流等等了哈 ，OK， 感觉很不错，对不对？所以这样子的一个环境呢，小朋友住在这边也是可以相对的放心啦。我觉得这边更不错的一个地方如果你是拿它的 boarding 配套的话，就是包括住宿，而且包括餐食以外呢，还有特别这些所有的一些活动费用都已经包括里面。特别是我觉得我看到这一个的时候，哇，它还有这个冥想的嘞。所以我觉得这间学校它不只是注重就是在课业方面，包括这个身心灵方面也特别注重的冥想还有这个艺术画画等等的活动很酷哦。那甚至一些周末呢，他们还有办一些活动，比如说像看电影啦，还有去camping打帐篷team building， 还有sushi making， 很多活动呢。我看到我自己好像都很想去学，我可以报名吗？好消息，如果你是森林城市的业主呢，你想把小朋友送过来这边的国际学校读的话，你将会享有85折的优惠哦。不止这样子，更震撼的东西呢，就是如果你还没买的，你即将想要买这边的房子，然后你又想把小朋友送过来这边的话，你有更大的优惠简单来说就是4到5年是免学费的但是这个更多详情，请欢迎点击下面给我们获取更多的资讯。好了，那我们今天的分享就到此为止了主要分享这个视频呢，是希望大家对这个森林城市国际学校更进一步的了解但是介绍教育不是我们的专业，如果你想要详细更了解这一个学校的更多资讯的话，可以点击我们的 WhatsApp 或者微信，我们可以帮你对接这边的负责人，让你1对1咨询还没有 follow 我们的 Facebook 或者是 YouTube 的话，赶快去按赞下。我们下一期跟你分享更多的好看拜拜。